这是一片富于变化的海岸，海风和海浪不断地塑造出多样的地貌。柔软的沙滩逐渐变成布满礁石的海岸，贫瘠的岩石岛会突然长出茂密的树林。这是一座充满生机的海岛，黑黝黝的鸟儿衔来树枝打造堡垒，鸬鹚夫妇轮流孵卵，共同养育后代。迁徙的鸟儿为小岛留下充足的肥料，让贫瘠的土地变得肥沃丰饶。走进纯净的博腾海岸，见证生命周而复始的循环。芬兰的西海岸面向一片宽阔美丽的海域，这就是博腾海。它位于波利尼亚湾的南半部，连接奥兰群岛和南克瓦尔肯海峡，跨越了芬兰的大片海域。博腾海周边犹如一片原始荒野，布满岩石的海滩依傍着宁静的港湾，湛蓝的大海卷起层层浪花，清澈的海水孕育出无数的生命，构成了一道道迷人的景致。在博腾海，不论是水上还是水下，到处都充满着勃勃生机。这里呈现出异常多样的物种，鸟类、昆虫、哺乳动物和盛开的花朵遍布海岸以及近海周边的岛屿。博腾海将为我们带来一次非凡的体验。在海岸边和海岛上，生长着古老的欧洲漆木林、高大的云杉林和松林，这些树种在潮湿地带生长茂盛。生命力极强的沙棘灌木，在这片贫瘠的土地上形成了另一种原始森林。这种觅食的灌木丛成为了许多动物的庇护所。此时的气温已经接近30摄氏度，这使得红嘴鸥和生活在开阔海岸的动物们感到燥热不安。长着黑色羽毛的鸬鹚更是备受煎熬。鸬鹚已经找到了解决的办法，他们会鼓起自己的喉囊，在夏季最热的时候，可以通过这种方法来散热。第一批小鸬鹚就要破壳而出了，这些雏鸟看起来一点儿也不像鸟，更像小蜥蜴或者其他古老的动物。和其他刚出壳的幼鸟不同，这些小鸬鹚完全没有长出羽毛。在附近的岛屿上筑巢的银鸥经常会光顾鸬鹚的住所，他们在寻找容易得手的食物，包括年幼的雏鸟。鸬鹚会时不时吐出食物，银鸥可以趁机获取免费的午餐。小鸬鹚如果受到惊吓，也会在鸟巢旁吐出刚吃下的食物，银鸥时刻准备去捡食，但是必须小心提防鸬鹚父母锋利的喙。
银鸥发现这个鸟群中的鸬鹚分为两种不同的性格。有的鸬鹚显得安静沉稳，有的则吵闹好斗，甚至很危险。鸬鹚也有自己的个性。盛夏时节，整个鸬鹚岛显得一片混乱。这些筑巢者在岛上大煞风景，到处都沾上了一层厚厚的白色鸟粪。鸬鹚自己身上也不能幸免，空气中弥漫着鱼腥味或垃圾堆的臭味。几乎每一个鸟巢中都有刚出壳的幼鸟，饥饿的小鸬鹚在父母身边总是叫个不停。鸬鹚用奇特的方式给幼鸟喂食，鸬鹚父母将半消化的鱼反刍到喉囊中给幼鸟喂食。鸬鹚主要以浅海中的小鱼为食，比如鲈鱼、泥鲤、波罗的海飞鱼和鳕鱼。有时他们也会捉到一条大鱼。捕获的鱼太大，需要花点时间才能够吞下去。此时伯腾海已经进入了盛夏季节，海岸边和小岛上已是百花齐放，空气中弥漫着馥郁的芬芳，这片寂静的土地被装点得五彩缤纷。这些小岛由于临近大海，空气湿润，适合各种植物的生长，各种鸟类和昆虫也在此找到了理想的筑巢地和繁殖地。伯腾海的夏天虽然短暂，却很热闹。一些海陆交汇的地带为饥饿的动物提供了大量食物，其中就包括与海相连的内陆湖泊，通常被称为海城湖。海城湖水位很浅，却生长着异常丰富的物种，这里是真正的生物多样性的宝库。
博腾海周边的陆地逐渐抬升，经过几十年后，使得海城湖与海洋隔开。最终，海城湖变成了内陆淡水湖，但是湖中仍然生长着多种多样的生物。炙热的阳光晒干了青草，夏天的花朵开始凋谢，空气中散发出一丝秋天的气息。许多鸟类开始飞往南方，小燕鸥开始练习飞行，它们必须练就强壮的翅膀，才能完成10000公里的迁徙之旅，到达地球的另一端。7月初，这群红嘴鸥变得格外安静，仔细观察就会发现各种缘由。酷热的天气让它们难以忍耐，许多幼鸟刚出壳几个星期就已经夭折了。然而鸬鹚却是子孙满堂，忙碌不已。几乎每一个鸟巢中都有4-5只嗷嗷待哺的幼鸟。在鸬鹚群中，鱼的消耗量达到了顶峰，每只幼鸟每天要吃掉10份鱼肉。鸬鹚在进食时总是你争我抢，从不讲究餐桌礼仪，它们从小就缺乏管教，谈不上任何规矩。这些幼鸟很快就会长大离巢，但是它的父母依然要守护鸟巢，整天都在收拾自己的窝。尽管一片忙乱，鸬鹚父母还是有花时间来照顾自己的幼鸟，他们的喙可以用来帮助幼鸟梳理羽毛。这群鸬鹚里最大的幼鸟已经2个月大了，很快就能独自飞行。这些未成年的小鸬鹚准备离开鸟巢，进入外面的世界。
鸬鹚孵出大约两周之后，身上才开始长出飞羽和尾羽。经过父母喂养大约60天之后，幼鸟才能飞翔和离巢，3年左右就会真正长大成熟。这些年幼的鸬鹚鼓足勇气到新的环境中去探索。野性十足的小鸬鹚只要有了飞翔的冲动，必将势不可挡。在崎岖的地面上行走，难免会步履蹒跚，磕磕碰碰。然而一旦跳进水中，小鸬鹚就会无师自通，变成戏水的高手。鸬鹚既善于游泳，也擅长潜水。游泳时，它们的脖子向上伸得很直，头微微向上倾斜。潜水时，它们会先将半个身体露出水面，然后再翻身潜入水下。这些年幼的鸬鹚初次下海游泳之后，也要像成年鸬鹚那样把翅膀张开晾干。鸬鹚常常站在水边的岩石上或树上休息，并不时地扇动双翅。鸬鹚的翅膀已经进化出帮助它们划水的功能。尽管它们长时间待在水中，但不具备其他海鸟的防水油，因此必须花很长时间来晾晒自己的翅膀。到了8月，博腾海沿岸的鸬鹚纷纷离开了他们所占据的岛屿，岛上有一股刺鼻的臭味。随着鸬鹚的离去，曾经一片喧闹的小岛变得一片荒芜，岛上的岩石和树枝上都覆盖着一层厚厚的鸟粪，远远望去，整个小岛就像覆盖着一层冰雪。在这些曾经被鸬鹚占据的小岛上，几乎所有的树木都已经枯死，只留下了光秃秃的树枝和灌木丛，期间还残留着鸬鹚搭建的鸟巢。这里看上去就像是一片经受风暴袭击后的灾区。不过鸬鹚对岛屿环境的破坏只是暂时的，从空中俯瞰可以发现，它们只是占据了岛屿的一部分。植被恢复生长不需要太长时间，1年前鸬鹚离开了这座岛屿，如今到处都是郁郁葱葱，鲜花绽放，物种丰富多样。2年前，鸬鹚离开了附近的岛屿，极目远望，岛上已是万物复苏，百花齐放，地上甚至开始长出灌木。枯树已无法复活，除此之外，各种生命又重新回到了这些岛屿。由于鸬鹚在土壤里留下了充足的肥料，到了盛夏时节，岛上已是百花争艳，气象万千。柳叶菜、欧白樱、绣线菊、长叶婆婆纳、白下菊等各种鲜花在这里竞相绽放。
醉人的花香驱散了昔日难闻的鸟粪的味道。这些花朵受到了夏末迁徙而来的蝴蝶的青睐。幽红蛱蝶、小红蛱蝶和孔雀蛱蝶翩翩飞来，它们捷足先登，率先找到了花开最旺盛的地方。数十只甚至数百只美丽的蝴蝶来到了鸬鹚曾经占据的小岛上，在这里它们为漫长的迁徙储存能量。它们尤其需要在北方补足能量，因为幽红蛱蝶和小红蛱蝶迁徙的距离比许多鸟类都要长。这些蝴蝶在这里吸食花蜜，它们主要的繁殖地远在3-4千公里之外的欧洲南部和非洲北部。此时伯腾海岸已经进入秋夏之交的季节，周围已经平静下来，小岛上的鸟儿早已离去，海岸又恢复了平静。秋风和海浪拍打着海岸，越发猛烈，伯腾海呈现出另外一番景致。大自然的生命周而复始，憧憬着下一个夏季的到来。